电的这一是多少？不亮啊，没电了。这是前几天我这个行车记录仪它没有文件管理，下载这个工具包 root 软件放进来。不让安装软件，这就说明做了深度限制，这就需要给它的系统进行 root 权限。打开这个 root 软件，为了整这个系统，整整折腾1天，最后终于找到一个能用的工具。这个软件已经给它装上了，现在开始尝试。已经 root 成功，然后点 root 授权。允许这个333免 VIP 听音乐的一个软件，然后复制进来。